他曾凭借一句难搞哦让人熟知，难搞哦，难搞哦，难搞哦，眼睛会冒星星的单身小狗，一张甜妹脸撩倒了无数直男。看她的微笑，我能一天不喝碳酸饮料，也是我唯一一个关注三年，每个视频都让我感到无比开心的甜心博主。最近更是频频被音乐号当作背景视频，打败预谋这首歌的唯一优胜者，她就是来自四川的甜妹子心狗。无论是沙雕搞笑的段子，还是变装秀身材，或亦是美美的在家里跳舞，心狗都显得游刃有余。镜头前的她表现自然活泼灵动，甜妹可爱又有点搞怪的性格，让她收获了不少粉丝的喜欢。当露出月牙般的笑容时，一句句乖乖听得让我迷失了方向。乖乖，下雪了哟。甜美柔和的笑容总是不经意流露，充满了少女般的青春气息，将她映衬得更加美丽迷人。她甜滋滋的展眉微笑时，脸上洋溢着像喝了像蜜水一般的甜味，仿佛有一股独特的视觉魅力，让人很难不为她的魅力为之倾倒。她宛如花丛中采蜜的小蜜蜂，让人不禁想亲上一口。最近她更是频频出现在各种 DJ 音乐当作视频背景，毫无违和感的感觉道出了无数网友对她的喜爱程度。每次的嫣然一笑的表情和动感十足的舞蹈，看得让人心动不已。甜妹美女千千万，心狗是不是你心目中的 number one 呢？